生活 APP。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陈世莲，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生活 APP。 今天节目呢要介绍清华大学的马来西亚国际志工团，他们在日前呢前往大马的石兆院进行了将近一个月的志工服务，并且呢规划营队活动来跟当地的青年孩童互动哦。那么特别的是哦，他们也走入当地的社区探访，来协助社区保存文化以及记录历史等等，并且呢拍摄纪录片以及举办文化特展。那么究竟呢他们的想法跟理念是什么，而石兆院呢当地又有哪些故事，今天在节目当中我们邀请到志工团的团长林国轩来跟听众朋友一起分享。 Hello 国轩你好。志莲你好。是国轩，先恭喜你们这个完成这一次这个志工服务哦。不过呢在谈你们这个今年的计划之前，我可以先请您为这个听众朋友简单介绍一下当时候我们怎么团队会到这个马来西亚来这个进行服务啊。今年是我们第五年到马来西亚做所谓的志工服务嘛。嗯哼，其实第一年的时候其实是跟马来西亚的拉曼大学合作的。是因为我们清华大学跟拉曼大学是姐妹校。嗯哼，然后就由这个拉曼大学就开始了我们接下来五年的服务这样。嗯哼哼哼，哦，是因为跟这个拉曼大学有合作的关系啦哈。不过你们这个五年时间其实还算蛮长的，那你们过去几年主要的服务的项目包括哪些啊？我们所在做的事其实一直都是朝着同样的目的前进的，就是我们的目的是协助当地收集历史，嗯，然后保存在地文化，嗯哼，然后借由这样凝聚社区意识，然后提升地方认同，嗯哼哼哼，对，然后最后就是希望可以把我们去到的社区打造成一个有文化营造概念的类似一个文化的小镇这样。是哦，所以我们这个五年来去的地方都是这个叫石兆院这个地方是不是？不是的，我们前三年是在一个叫做雾边的地方。雾边啊哈。对，然后只是就是那三年经过我们和当地共同的努力之后，我们就觉得哎，已经有一些成果开始出现了。哦，是。对，所以我们就转移阵地到石兆院这个地方。哦，就去年开始就换到这个石兆院这个地方了哈。嗯，对。不过你可不可以为听众简单介绍一下这个石兆院哦，是位在大马的一个什么样的地区啊？那当地居民跟产业形态是怎么样啊？石兆院这个地方其实它是在霹雳州，它是距离吉隆坡西北方4个小时的车程。嗯哼，其实它这个地方它是在1903年，然后由福州人去当地开垦的。哦，哼，就是当地这种开垦的文化其实是很丰富的。嗯哼，然后跟我们合作的一间当地的博物馆，它叫做石兆院垦场博物馆。嗯哼，它是全马唯一一间就是纪念华人开垦的这个博物馆。嗯哼哼，所以我们就跟这样的博物馆合作，就是想要收集当地的历史啊，开垦的历史。嗯哼，然后当地现在的很多产业形态，他们不像是很多像是吉隆坡啊，可能会是以科技业或是很先进的产业为主。嗯哼，当地还是有保存相当多元的传统产业。嗯哼哼哼，这也是一个它很特殊的地方。哦，比较农村形式的一个地区就对了。嗯，也不太算农村，不过当地的生活水准算是还算是富足啦。嗯哼哼哼哼，嗯，那你们那时候怎么会特别挑到这个石兆院呢？是这个当地这个大学所提供的意见吗？我们会去石兆院这个地方的原因其实有三个啊。嗯，第一个就是像刚刚说到的，当地有一间很好的博物馆正在做文化保存这方面的事，叫做垦场博物馆。uh-huh. 然后第二个就是当地有多元的传统产业。uh-huh. 然后宗教也很多元。uh-huh. 再来第三个就是虽然他们自己有那么丰富的像是刚刚说的开垦的历史背景啊。uh-huh. 然后又有丰富的产业跟宗教，但是当地人还是没有很强烈的意识说要保存在地的历史。哦，好好好，就是他们常常觉得自己做这些事情不是什么值得被记录下来的历史啊。嗯，文化啊。是，他们可能觉得要真正的大历史才是值得被记录下来的。哦，所以要去协助他们。 嗯哼，对对对，是哦。这个台湾，我们台湾推这个社区营造好多年了嘛，所以有非常多的经验。嗯，其实可以跟当地的这些社区来做一个分享了哈。不过我们来谈谈你们今年这个规划的内容。我知道今年你们的志工团总共有13位来自不同科系的这个学生参加嘛哈。你们到这个当地之后，有针对一些青少年的部分规划了一些服务活动的内容嘛哈？你可以谈一下你们怎么样去规划你们这些服务的内容啊？那包括哪些部分呢？针对学生和青少年的部分，主要有3个活动。嗯哼，一个是办给小学生的青苗生活营。是，那这个营队它其实就是希望在小朋友心中种下一个社区营造的
青苗啦，种子，就是像、对对对，种下一颗种子、希望小朋友有这个概念。嗯哼，像我们之中有一个活动是打造理想社区，嗯哼，就是我们有准备一块事先画好的板子，然后上面有道路啊，嗯，然后给小朋友一些我们设计好的图卡，嗯哼，然后让他们自己用图卡拼凑出自己心目中的社区，嗯哼哼，就是希望借由这种比较玩乐有趣的方式引导他们进行社区营造，嗯哼哼哼哼。哦，所以你们的活动中心主轴都是还是围绕着这个社区营造这个部分嘛，哈，是，所以他你们这样子办下来的这个活动的这个经验当中，他们当地的这些青少年他们的反应是怎么样、就是他们在我们一跟他们一开始跟他们说这些观念的时候，他们可能不太了解我们的目的是要做什么，嗯哼，不过就是经过这样一天两天这样的下来，他们也会学习到很多没有学习过的观念，嗯 哼像我在介绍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专门办给青少年的纪录片教学课程，嗯哼，那堂课一共我们举行了六堂，嗯哼，然后目的就是希望每位学员可以在最后一堂课的时候呈现出一个一分钟的短片，嗯哼，然后短片内容就是跟食道炎有关的，嗯哼，对啊，然后这当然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嘛，因为还要拍片剪辑啊、他们又没经验，嗯哼，对啊对啊，然后印象很深刻的是有一位学员，他是在当地一个叫做曼荣新希望的组织工作，嗯哼，然后那个组织有在做，就是主要是在做资源回收，嗯哼，然后他最后他就独立完成了一部记录一个资源回收的阿伯的故事，是，对，我觉得相当的感人，哦，所以他们这些学生看起来好像还蛮感兴趣的嘛，哈，对于这个文史保存的一个工作怎么样去做，然后他们这个怎么样去学习，怎么样去记录，他们这个过程应该是还蛮享受的哈，对，因为他们只是缺乏。因为比较少人有可以带领他们做这一些活动，嗯哼哼哼，所以我们去就可以达到一个类似抛砖引玉的效果。是，不过你这样讲我也很好奇，就是说我们当然是去马来西亚进行这个志工服务啊，那过去我们节目当中也介绍过很多这个国际志工团，但是你们很特别，就是专门针对这个文史的部分来做一个不管是服务或者是一个记录哦。那个时候你们去到马来西亚当地的时候，他们这个文史的部分他们保存的状况是怎么样，是完全都没有留吗？应该说因为马来西亚目前的政治仍然是由马来人在掌握的，嗯哼，所以当地的华人文化其实是非常需要维护的，哦，是，虽然当地其实也有很多华人团体啊有在推动，嗯哼，对，只是他们着重的点跟我们不太一样，嗯 哼因为像我们会对像是一些单独的每个产业我们都会去访问做访问，然后做记录，是，他们可能就是从教育方面着手，嗯哼哼，所以我们的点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嗯哼哼哼哼哼，然后借由文史记录，就像我们要访问当地人，然后当地人其实也常常跟我们说，哎呀这没什么好记的啦，嗯哼，你要记录历史，你要接下去槟城啊，去马六甲，嗯哼，我们这里没有历史，嗯哼哼，就他们常常会跟我们说这种话，是，但是其实在外地人像我们眼中，其实他们的文化是很特别的，嗯哼，只是他们自己长期身处在当中，然后习惯，然后而不自觉，嗯哼，对，哦，所以你就协助他们去把这个你们觉得特别部分把它挖掘出来嘛，哈，那顺便教他们是怎样去做一个方式的一个记录啦，哈，那重点也是因为其实当地也有进行类似相关的工作，可是就是方式跟我们所进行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嗯，不过呢，我虽然你们都是这个进行这个志工服务，但是我相信你们从这个台湾过去，毕竟是这个人生地不熟，你们在进行这个田野调查的过程当中，或者是跟这个当地居民的这个接触过程当中，他们当地居民的反应是怎么样？他们一开始就很容易接受吗？因为去年我们也去过一次食道炎嘛，啊哈，所以有些居民对那个时候就对我们这一批人还是有印象，嗯哼哼哼，对，所以我们这次去的时候我想应该会比去年就是顺利了很多，一点点，嗯哼，对啊，像很多去年受我们采访的对象今年会主动帮我们啊，嗯哼，带我们去一些比较远的地方，然后会跟我们介绍一些有趣的人事物啊，然后让我们的采访可以更多元，嗯哼哼哼，对，所以应该说有了去年的经验，就像站在巨人的肩膀上一样，就是可以进行的更顺利，比较顺一点了哈。对对对，好，所以你是今年第一次过去的吗？对，我是第一次过去。哦，好，是。不过你这样子讲，你们的语言都通嘛？是不是？福州人跟华人的部分是通的啊，不过
像我有去采访一间印度的庙，嗯哼，那就要用英文沟通啊哈，那就会沟通起来就会比较没那么方便，有时候可能要用写的啊，或者是比手画脚，嗯哼哼哼，哦，所以你们可能需要花更多的时间去做这个事前的沟通嘛，哈，可能还是需要一个中间人来帮你们做翻译这样子。所以你们在出发之前，你们有先做这个类似相关的这种不管是写作或者是调查方面的一个训练吗？我们的成员里面有，就是我们大概花了一个学期的时间。进行了大概十几场的读书会哦， oh, uh-huh. 就是我们老师先帮我们选了一些跟石兆远啊、跟马来西亚、啊、或是跟当地的福州人相关的文章给我们阅读，嗯哼，然后每周讨论，嗯哼，借由这种方式，就是在去当地之前可以先有一些背景知识，嗯哼哼哼，哦，先帮你们打个底，这样子你们过去才比较好，容易衔接嘛，哈，而且你们这服务时间其实如果真的要做文史工作的记录，一个月真的还是有点短啊，是啊，所以是要事前的功课要先做足啦，哈，不过我相信这个很多听众朋友可能也没有去过这个马来西亚这个石兆远哦，我请你分享一下，就是说我们在当地哦，有没有调查到哪些故事啊、哦？是让你自己个人特别觉得这个印象很深的、啊？我印象很深刻的就是有一天，我们早上去拍摄一个福清饼的制作过程。嗯哼，那福清饼其实有点像台湾的胡椒饼嘛。嗯哼，就是它里面是没有肉的，它就是一个单纯的饼。嗯哼，然后就是我们那天大概五六点就起床。嗯哼，然后到那间制作店里的小屋子里面，然后。架设摄影器材，嗯哼，因为我们要拍摄纪录片，嗯哼，然后整个过程其实是因为那次是我第一次进行拍摄，是，所以应该是说很多事情都是我没想到的，像是因为我们老师在操控那个摄影机的嘛，嗯哼，因为他有时候要收一些环境的音，嗯哼，像是他作品的那个铁锹在敲打的声音啊，嗯哼，还有拍线的声音啊，嗯哼，那个时候我们就旁边的人是完全不能讲话的，是，不然他就会收不到那个音之类的，然后。像我们拍摄的这个福清饼大概拍摄了三个小时，是之后又花了好几天的时间在剪辑这个影片，嗯哼哼哼哼，然后很感动的是我们把我们访问的过程啊然后跟我们的影片PO到我们的粉专上面的时候，那篇文章得到了很多当地人的回响，嗯哼，甚至连那个就是制作饼的老板的小孩都分享，然后在下面留言说希望这项就是手艺不要失传，这样。嗯哼哼哼哼。对，我觉得就是得到当地的回响会是一件非常感动的事，因为代表我们不是在做白工，是真的有人在看我们做的事。嗯哼哼，就像你讲到，他们本来这个生活在当地，对这个福清饼可能觉得不怎么稀奇嘛，哈。但是透过你们的影像记录下来哦，这个以后就可以永久留存哦，这个感觉又不一样了。因为他们很多人都说，都看了影片才知道，哇。原来是这样做的哦，要这样烧啊，要用椰子壳烧，然后要这样贴在炉子里，嗯哼，要在那么热的环境下做。他们平常可能就只是看到它的一个成品而已，是，他们不知道它背后的制作过程。哦，是只知道吃啊，哈，生产过程怎么样是不知道的。对，所以这是在产业的部分嘛，哈。那我知道你们这个范围其实还蛮广的，不是只有产业而已哦。那其他比如说像这个人物或者是事件的部分，你们是不是有记录到一些让你这个印象比较深的？因为我们台湾比较少印度庙嘛，嗯哼，只是在石兆远这个地方其实是很多的，是，像有一个十字路附近，就光那个路口附近就有三间印度庙，嗯哼哼，然后印度庙它的外观其实很特别，它上面它会有一个大概三四层楼高的塔，嗯哼，然后上面会立着印度的神像，大概一两百个小小的这样，嗯哼哼，对，然后有一天我们去到印度庙的时候，就是当天刚好在举办活动，然后就可以看到印度的女生们，每个都穿着各式各样，然后非常华丽的纱丽，是，对，就他们传统服饰，然后进去祭拜。嗯哼哼，我觉得那一幕很特别，因为从来没看过那么多颜色一口气出现在我的视线当中。嗯哼哼哼哼，你们去那边拓展了眼界嘛，哈。对对对。哦，所以听起来这个石兆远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很多元文化的地方嘛，哈，不只有福州人嘛，哈，还有其他这个族群的人都。毕竟生活在那个地方就对了，嗯，哦，所以你们这个透过这个影像把它记录下来了哈。不过我这个手边资料也看到，其实你们针对你们所调查到的，不管是文化历史哦，是用这个影像、还有文字，还有甚至你刚刚提到这个拍摄纪录片的方式来帮他们保存下来嘛哈。那你们也规划了一些展览哦。我请谈一下，就是说像我们调查这些资料啊，我们是怎么样去做这个规划的运用啊？像您刚刚之前有提到，你们前三年有在这个务边的地方进行一些记录的活动啊，那你们这些资料是后来是怎么样呈现出来给这个大家？
家来看的、啊、像之前在务编的话，我们出版的书已经做出来了，嗯哼，然后就是会送给当地跟我们合作的单位，然后再让他们去做分享运用，嗯哼哼，因为我们其实去当地每年就是这么一个月30几天，是，所以接下来其实还是要靠着当地的人们自己去努力，自己去运用。嗯哼，那像今年拍摄的10部纪录片，已经都上传到 YouTube 上面了，就是在上面，只要你搜寻清华大学马来西亚，就可以找得到这10部纪录片。哦，你说你们这一趟去的已经10部纪录片都剪好了？对，都剪完了。哇，你们速度好快啊！因为可能那只是每一部纪录片大概分钟左右而已。哦，那也很不容易啊，10部其实量还蛮多的。对，因为我们都是大家一起分着做的，可能一个人剪一两部啊，这样就会很快。哦，大家分工合作了哈。对。哦，所以你刚刚提到这个屋边的时候，你们已经有这个规划，出版了一些图书的部分，那甚至那时候有拍一些影像嘛哈。那你们今年的部分，除了您刚提到这个纪录片已经上传到网络之外，你们会不会以文字或者是一些比较图片式的方式呈现出来啊？哦，会，因为我们今年去当地总共收集到了88篇采访到的故事，嗯哼，然后这88篇文章呢，加上我们去年也有收集到50几篇故事，嗯哼，那这总共将近140篇的文章，我们计划在今年出版一本十道远的社区故事书。啊哈，对，就是它大概每一篇就是800到1000字的小故事，嗯哼哼，然后会搭配我们拍的照片，嗯哼，它就是它比较很特别的是，它不会像就是一般人想象中可能觉得，哎，这种田野调查应该是非常的比较严肃的，是都是文字，然后会有很多专业术语，嗯哼哼，但我们的不是的，我们的每篇小故事都是我们会带着我们的经验，然后用台湾人的角度，然后会带有一点点个人的情感去书写，哦，好好好，对对对，它不是针对一点去很深入的写，嗯，我们每一篇小故事就是非常的多元，所以看到很多意想不到的东西。哦，是以比较感性的这个笔触的方式来撰写这些内容就对了。对对对，哦，所以你们的量很多哎，10部影片之外呢，你们还有这个140篇的文章哦，哦，这个量真的很惊人哎。是，不过你刚好提到一个点哦，我这个个人觉得还蛮有趣，就是说你们虽然每年都过去服务哦，但是在当地有没有你们跟他们合作的一些当地人哦，他们也开始进行这些文史的工作，就你了解哦，有，像是我们今年在当地遇到了一个非常有热情的单位，嗯哼，它叫做文友会，是，他们是一群已经成立，当初是有一群记者，当地的记者成立的，嗯哼哼，然后他们已经成立了30年，嗯哼，然后他们的目的其实跟我们很像，嗯哼，就是要在这个曼荣石道园地区推广文化啊，推广文学啊，是，对，然后我们今年遇到他之后，有点像是我们两方面都很开心啊，因为都有点像遇到知音的感觉，理念相合嘛哈。对，理念相合，嗯哼，然后他们也带我们去了很多参观，很多我们骑脚踏车没办法到的地方，嗯哼，对，然后所以也对我们的文史典藏帮助了很多，嗯哼哼哼哼，然后就是我们在办完特展之后，就把我们所写的文章啊，做的文章海报啊，嗯，以及生活地图啊，送给他们，让他们可以去做更多的运用。哦哦哦，对对对，这个，所以看起来你们这个在当地进行的一些工作，慢慢的是真的在当地有一些这个影响力出来了嘛哈，这个当地人也开始慢慢重视自己的一个社区文化或者是历史的部分这样子。对啊，不过最后一点时间啊，我知道你们目前也在这个募资平台进行这个募资计划嘛哈，你们可以谈一下你们这个募资计划这些资金你们要怎么运用啊？那如果听众朋友想要多了解你们的计划，或者是想要实际支持的话，可以透过哪些管道知道啊？我们目前募资平台是用一个叫群募贝果的平台，嗯哼，然后上面有一个计划叫做青梅竹马爱在大马，是，这就是我们的计划，嗯哼，然后这个计划目前已经快要截止了，嗯哼，不过离我们预定的10万金额还有很大的差距，嗯哼哼哼，所以希望听众朋友有兴趣的话可以支持我们一下，嗯哼哼哼，那或者我们有在 FB 上面有粉丝专页，嗯哼，它叫做清华大学马来西亚国际志工团，是，对，有兴趣的话，我们几乎每2-3天就会在上面 po 一篇跟石道远有关的文章，像是我，嗯，对，记一些纪录片的介绍啊，或是采访的过程之类的，嗯哼，有兴趣的听众朋友都可以上我们的粉专看，嗯哼。
哦、我有上你们这个粉丝专页去看了、啊、你们就分享了你们这一趟去马来西亚一些服务的过程嘛、哦、而且很多这个团员也写了一些这个他们自己的心得、哦、像你刚刚讲这个那个做饼的那个故事、哦啊、上面就有、哦、这听众朋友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就可以上去上面稍微浏览一下了、哦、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邀请的是清华大学马来西亚国际志工团的团长林国轩来跟听众朋友分享、啊、他们到大马地区进行志工服务的过程。那么呢他们是在日前呢前往大马的石兆院进行将近一个月的志工服务，除了规划营队活动跟当地的青年孩童互动之外，也实际走入这个社区、哦、协助这个文史资料的保存、哦、那么如果各位听众朋友呢想多了解他们计划，或者呢是想实际支持，也不妨参考国轩所提供资讯，您可以上脸书查询清华大学马来西亚国际志工团来进一步获知相关讯息。那么今天在单元最后呢要再次谢谢国轩、哦、跟听众朋友分享你们的志工服务经验，那么祝福您未来一切顺利、哦、谢谢您哦，谢谢。